的 Miko， 我重新提笔，心情是冰封在午后。我突然想起跟那些伴奏，他不懂搭配我心情，只是想写一封信，却发现没地方寄。黑夜在这来临的空隙，没法再骗自己，不确定那是否就是空虚，不知如何处理。Only memo than money， maybe they can save me。每个凡事的夜里，依然空荡的房里。夕阳在靠近，时间拉长了身影，年少的憧憬早已忘记了目的。当年我遇见你，留下太多可惜，那是一场回忆，不过如此而已。一切都是注定，如果一切都是注定，遇见你会改变我的生命。如果一切都是注定，一起走下去的我们一定没有结局。一切都是注定，如果一切都是注定，最后选择放弃的人一定是我自己。一切都是注定，如果一切都是注定，剩下散落一地和那破碎的心。要是当初如此的话，何必当初，何必把所有情感切换，只留下烟雾和那些一起经历过的片段，历历在目。24小时不间断不间断的播放，重复重复的折磨，为何如此执着，就像个邪魔，记忆太过鲜活，脑袋在直播，痛苦无法诉说，回忆只被枷锁，到底要怎样才能解脱。